大家好，我是小朱，这是湖北的武汉，我现在位于武汉的武昌火站。这两天有几个外地的粉丝私信我说，让我拍一下武昌火站目前进出站的一个政策什么样子。他们说准备在武昌火车站来乘车，我今天特意过来拍一期这样的视频，大家可以一起来看一下。武昌火站是武汉的3大特等站之一，武汉分别有武昌火站、汉口火站、武汉火站，以及现在刚刚开通的武汉东火车站啊。这4个站的位置不一样，所以说在这边乘坐火车的朋友们一定不要搞错了啊！每个站的位置都是不一样的，并且武昌火站也是能够到达省份城市最多的一个火站之一啊。武汉的武昌火站，它这边是一个综合站，这边有绿皮车、慢车、快车啊。汉口那边是以动车为主，武汉火车站的话是以高铁为主啊。所以说朋友们在这边乘车的话，千万不要搞错了。正前方的话是那个售票处啊，这边是位于武昌火车站的西广场。今天这边人不是很多啊，朋友们看一下正前方那个凳子上面坐了几个乘客啊，在这边应该是等车的啊。这边的话是这个武昌火车站的一个进站口，地下画了这个间距线，在这边进站的话都是在这边一一排队的啊。刚刚走过来这个进站口就听见这个喇叭不停在喊，现在进入武昌火车站乘坐火车的话，一定要有48小时的核酸才可以进站的。朋友们可以看一下这个门口竖的这个牌子，重要通知啊。看到没有，有48小时的核酸阴性证明才可以进站的。所以说朋友们在这边乘坐火车的话，一定要提前做好核酸才可以进站的啊。今天这边人不是很多，因为现在大家都知道这个私家车普及了，所以说很多人出门的话都选择了这个私家车自驾啊。所以说这也导致这个火车站这边人流的话一部分会分走了。还有就是最近一段时间可能旅游的人比较少吧，之前的话旅游的人比较多，所以说这个火车站也是比较繁忙的啊。哇塞，在这个售票处的门口这边坐的人很多啊，看到没有，每个人都拿了好大的个行李包啊。哇塞，这应该是在外面工作的人，应该是回老家的还是去外地打工的，看到没有，每个人都背了几大包这个行李啊。现在坐在这边等车的朋友们，应该是这个火车票的时间可能还比较早，所以说还没有进站，都坐这个外面等着的啊。这边人还是不少的。我现在到这个售票厅里面，看这个售票厅里面人多不多啊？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售票厅里面也基本上没有什么人，因为现在很多人买票都是通过这个手机，在这个手机上面下单，所以说是非常的方便啊。我现在下到这个负一层，带大家看一下，正前方是通往那个东广场的，从刚刚这个通道直接走过去。这边正前方的话是一个公交站，在这边乘坐公交车换乘的话，可以到达武汉3镇的任何一个地方。在这公交站的旁边有一个4号线的地铁站，在这边乘坐地铁换乘的话，也可以到达武汉3镇的任何一个地方，非常的方便。所以说在武昌火车站这边乘坐公交、地铁和出租车都是特别的方便啊。这边的话是肯德基、麦当劳，肯德基在营业，麦当劳是没有营业的。正前方的话有一个出租车的候车区，在那边乘坐出租车的话也是非常的方便啊。我现在到前面那个出站口去带大家看一下出站的话目前是什么样的一个政策啊。整个负一层这边的话人流的话今天也是比较少的，因为说实话现在又不是逢年过节，又不是大学生放假，所以说这边人少也是很正常的啊。如果说是大学生放假还是逢年过节的时候，这边的人那是人山人海的。出站口在那个正前面啊，我们顺着这边一直走一下，在沿街的话都是一些卖什么副食的小吃的。朋友们可以看一下，这边是一个出站口啊，在这边出站的话都是要做一个落地的检测，你才可以出站的。如果说是全国各地的低风险地区，你来武汉的话，这边做一个落地的检测就可以出站的啊。这边现在不管是省内还是省外啊，如果到这边的话都会做一个检测，你才可以出站的啊。所以说朋友们如果在这边乘坐火车或者在这边出站，一定要带好你的身份证相关的证件啊。刚刚在这边转了一下啊，发现这个人的话陆陆续续的话还是有人的啊。可能现在很多的工厂放假了，所以说提前回老家了，还有一部分是旅游的，可能路过这边的啊。好了，以上是我今天的一个实拍进入站的一个最新政策。本期的视频到此结束，我们下次再见，拜拜。